看地球黄金线，我是莹婷。车子买了1年不到的时间，怎么下停车场转个弯 key， 再转个弯 key， 摇下窗户没声音了，摇起来又有声音，我的车子到底出了什么事情？今天黄金大灾问，带你来看看，你车子出现了异音了吗？真的太多人问了。今天我们一整集带你听个清楚，到底那个声音是车室传出来的，还是引擎，还是底盘，还是排气管？其实处理起来完全不一样。就算是同一个地方，其实对症下药，也有可能是不一样的地方出了问题哦。到底你的车子出了什么问题？今天教你搞清楚喽。加入讨论的，今天大家熟悉的汽车达人庞德。你好，大家好。汽机达人张乃婷，你好，大家好。汽车网站总编辑杨希如 Eddie， 你好，大家好。中华赛险理事长 Alex， 你好，大家好。赶快来看看你车子出了什么奇怪的声音，而且今天耳朵要打开来哦，带大家听清楚哦。你的爱车到底哪里出现了异音啊？到底是从引擎传出来的怪声音，还是车室里面呢？我坐在车子里面有风切声，还是底盘出了怪现象？来 ，Alex， 今天第一阶段呢，我们请 Alex 带我们来听听看。这台车其实刚切没多久，我还准备了一支新的麦克风，因为带大家听看，它竟然出现了奇怪的声音，你懂哈？一般哦，噪音。我们讲有异音跟噪音2种，对。那噪音的话呢，有可能是别的因素造成，对。但是异音，那绝对是车子本身的机件，或者是有机件老化、坏掉所产生的一些声音。对。那我们一般来讲开车哦，以我们这种开车的状况来讲，最容易产生异音的状况呢，除了车子本身的机件老化之外，最有可能就是出现底盘的异音。底盘有异音，底盘异音要怎么判断哈？其实一般来说，因为它经常使用的关系，等一下我再跟观众来做个介绍。现在我们来听看看这个声音是哪里来的声音，我们试一下看看。我先麦克风凑近一点哈。这个是我们特别准备一部，它这个有这样的异音的状况哈，你听看看，咔咔咔的声音。里面是不是有什么东西 K 到了哈？对，感觉有一个支架撞到的声音啊，那种金属撞到那种声音，对，类似像这样。OK， 这种东西哦，它有可能会产生在三脚架、合上头之类的这样的一个异音。而且我们接到车主呢很伤心的投信，然后跟我们讲说，哎呦，亲爱的小老婆变成碎碎念的黄脸婆，为什么？因为后面也有怪声音啊，哪里呀？我们看一下，如果有怪声音哦，如果刚刚讲了，除了有前面的三脚架呢可能产生异音之外，还有一种就是有可能排气管的吊耳可能已经硬化，或者是它已经坏掉损毁了，就会产生这样声音。哎呦，那这个声音有可能在开车的过程当中，你遇到了凹凸不平的路面，或者是一些状况的时候，你就会听到这种锵锵锵这种声音哦，你就全身不自在。那还有可能就是这个东西坏了。这个东西叫做吊耳。吊耳就是把排气管固定在这个底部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东西。是。对，那这个东西如果它硬化了，或者是说它有这种龟裂，或者是它没有装好，有可能会产生的声音都会像这样子。但它有可能只是一个小问题，换掉这个就可以了。至少这个小问题。对。但是你边开车边听它在，对，就会非常的不舒服。好，那我们解决了后面的怪声音，那前面呢？那个怪声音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呢？这个声音有可能是我们开车最容易遇到的声音之一嘛，这个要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东西叫做三脚架。三脚架呢，这个地方呢，我们都一般称之为叫合上头。那它这个位置因为它要应付整个车子的底盘，对，不管是左右，或者是上下，对，它都要。如果一旦这个地方它损坏了，或者是它状况不好的时候，刚刚那个声音就会这个地方产生金属碰撞的声音，就锵锵锵就是你哦，对，就这个位置，上头的要锵锵锵，有可能就是这样子对，所以它可能都是这个，但这个是消耗品，对，所以你开车一段时间之后，这个东西有可能都会产生一些状况啊，所以有时候开车一些异音，它不见得是大问题，对，你要找对正确的师傅他才有办法帮你去诊断正确的状况，对，要不然你有可能以为这是一个大毛病，花了很多的钱之后，反而问题没有做对。对，好，谢谢 Alex。你以为找一个对的师傅，然后对症下药，有那么容易吗？等一下教大家，到底我们要怎么来克服啊？下一个异音来了哈，张乃婷先生来了，来借一下你的耳朵好不好？观众朋友借一下你的耳朵，我们先睁大我们耳朵听听看，我们要处理的是什么异音呢？开车遇到这个声音会烦死
子哦。对啊，尤其你坐在车子里面听到声音，尤其现在又民俗业，到底是命运的捉弄还是感情的纠葛？你坐在车子里面百思不得其解。对，这时候呢，你一定要到维修厂去看嘛。因为尤其你坐在车舱里面，异音从哪里来其实很难抓哦。对。你听可能是在右边，其实可能是左边出问题，因为在车舱里面听到不是那么准，所以刚刚我们在荧幕上可以看到，它是在外面它直接就把锁定是在后轮的地方。对，轮胎出了这声音有没有？哎呦，其实如果它以正常的状况，如果轮胎是有锁紧对如果出现这个状况，就极有可能就是这个地方出问题了。这个就是刚刚我们看到轮胎要转的时候，就是这个轮毂中间有个轴承在这里面。那这个轴承呢，就是拆开来大概就是这样，就是这样那它里面也就是像以前胖德哥常说嘛，轴承就是这个钢珠在里面滚。对。钢珠如果变形变形的时候就会产生异音，因为它滚动就不会顺，就会产生异音。那当然可能会产生什么样的什么事情会产生这样的声音？对，第一可能当然是老旧可能有破损；第二可能是它有撞击到东西。那撞击到，你看它刚刚是从那个我们说的差速器出来的2根传动轴，对，可能都会有受到一点影响。就它轮胎在滚的时候，哒哒哒哒哒那种声音。对，而且刚刚看到可能还有一个地方就是说，如果轮胎是锁紧，还有可能是刹车鼓。有的车的后轮是用鼓刹的时候，它刹车鼓有可能是有摩擦的声音。在这个地方刹车可能也要检查一下。是。但是如果我们是说只单以轮胎，刚我们说到传动轴，有人说这是胎噪，是不是？对，你看这个传动轴，这是我们前轮的传动轴，一样跟那个刚刚 Alice 说的一样它有一个万向接头，就是说合上头的概念。你看像这个就是破损的。对，你看里面打的就黄油，它其实里面也是一样啦。对，大家看侧面就知道，对不对？整个破损了嘛。破损的话，对，这个黄油会逐渐的流失掉，然后就是什么异物会入侵，对，什么脏的水灰尘都会跑进去，跑进去之后，它当然在转动的时候就会有异音。就是刚刚我相信这些东西是我们一般人比较常遇到。对。那再来我们说到的是轮胎的胎噪，是胎噪，不是。刚刚那是异音，对，不是胎动是胎噪。那胎噪呢是在你轮胎压到地上的时候滚动造成的声音。对，那有几种，第一个你轮胎如果没气的时候，爆胎的时候，那个轮胎的阻力增加，它一定会有声音。对，再来另外一个呢是什么？可能你上面那个胎钩上面有扎到小石子卡在里面，它没有刺破轮胎，但是卡在里面。那你在转动的时候，转动的时候，对，你就听到嗲嗲嗲嗲。还有几个那个就是轮胎变形轮胎变形的话，其实就是说可能就是说你在某一个时速下，你就会听到嗡嗡嗡，就像我们图卡上刚那一张，那个轮胎已经咪咪冒毛干那样。对，嗡嗡嗡的声音呢，就有可能是轮胎变形。好，所以要搞清楚到底是胎噪，你要换轮胎，还是异音，你可能要换传动轴，要找对师傅检查哦。接下来我们再听听看这个奇怪的声音是什么呢？这个声音，来自引擎稀稀疏疏的。通常爱车人听到的声音，是不是准备要掉眼泪了？艾迪哥。不会判断出来，如果是花小钱的就很开心，花大钱的真的就掉眼泪。这个声音好像是来自引擎的怪声音艾迪哥，你自己也碰了很多车，你自己也很喜欢处理你的老车通常听说你有一些声音听了你也会掉眼泪的。这个关于引擎大修的这个东西，大家都害怕。这个人生遇上第2次引擎大修，这个也是算一个里程碑。目前来说呢，这个引擎的耗损因为引擎长时间运作嘛，对，那大概车上能够动的就是皮带、风扇，还有引擎运转，这3个是不断的巡回。对，就算你发动着不动，它也在运作。所以引擎内部的活塞连杆还有相关的气门机件其实都会是耗损的原因。那有可能因为这个引擎内部的积碳呢，会造成敲缸。那你的燃烧不完全，那敲缸的这些引擎内部的这些燃烧也会不完整，或者是活塞环它老化，
它的机油从这个燃烧室泄露出去，所以排气管会看到蓝烟，就是吃机油的开始。那吃机油的开始以后，你就要准备这个引擎可能要维修，就要拆开来，可能是换活塞环，或者是这个缸壁磨损严重，可能要换钢套，甚至换一颗引擎。这都是看这个状况跟维修店家的状况。对，这是刚刚呼应庞德哥讲的哦，是大条细条要唔知，要师傅说了算。但是刚刚那个声音听起来就是来自引擎的，可能就是大条哎哈。我们再听看下一个声音，借一下大家耳朵来吧。这好像来自风扇，是不是啊？声音来自哪里呀？你从荧幕看哦，它其实有一点那个风扇有点在摇晃，所以风扇有可能风扇轴承的关系，有可能它有摇晃就会有异音，所以有时候去触摸，比如说在熄火的时候去摇摇看风扇，它如果那个中间的转轴会摇动，它就会出现异音，这也是比较车龄比较久的车子会遇到的。哦，车龄比较久的，像你这样在这个影处理老车片里面啊，它那个风扇啊，它是那一种机械式的，里面是有所谓的离合器，就是说温度高的时候它会自己耦合，哦，越紧转速越高，然后呢温度低的时候它会释放。会有点空转，但是比较新式的这一种车子的话，并不是用这种机械式皮带带动的，而是马达的，所以两者是不一样。以这种来讲，可能就是那一个所谓的风扇离合器出现问题，不过那也是小钱，小条的哈，小条的，小事儿。刚刚那个声音是小事儿，哎，这个车主朋友不用太担心哦，刚刚那个是小条，来，庞德哥赶快出来，大条小条全部我们都要帮你掌握了，车子里面只要有怪声音就是受不了了。其实刚才一直在那边看影片，说实在，哎呦，我心中蛮紧张的，因为说实在，光看影片要去判断说真的是什么问题哈，有点隔空抓药的味道，不是很精准。对，而且我们刚刚那个车子立起来那个声音哈还不够精准，实际上开车的时候出现那个声音，那个才是真的异音。这音听你就内行了。说实在，大部分人你在意的异音不是车外的，是车内的。我开车的时候有什么异音才是在乎的嘛？车外大家哇，音当共越改越大声，才不管别人，对不对？那我这样讲开玩笑，意思说，比如说刚才那个影片来讲，你车子顶起来，比如说刚才乃婷讲的这个传动轴。我车子呢，其实在落地的时候呢，差速器跟车轮高度是差不多的。对。但是你车顶起来之后呢，就变这样子了，因为你的悬吊往下垂嘛。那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高度。对。落地的时候是平的。对。所以你今天当你成为这种角度的时候，出现嘎啦嘎啦的声音，其实说实在的啦。每一台正常的车子都会有撑起来的时候，在底下听，哦，那一下大声啊！哇，恰是安诺，你撑起来了没？是啊。但是刚刚撑起来是让他听一下，如果你的车在平行的状况下出现类似的声音，那就很严重了。对，所以刚才乃婷讲那个所谓胎噪，说实在，那也是很多消费者跟车厂的纠纷之一。就是说，你说我这个车子跑的时候，轰轰轰轰，越来越快就轰轰轰轰轰，越慢就轰轰轰轰轰啊，胎噪。轮胎换的还是一样啊，或者说轴承换的还是一样啊，两个都换吧，一定有一条钱是白花的，对不对？这个时候就必须说，我路上跑的时候，有我刚才讲那种频率性的声音，对，撑起来之后，没有声音了，那可能是轮胎，或者是更精准的话，撑起来不是听声音呐。比如说我们这样车撑起来好，我们叫前轮好，来，把它撑起来，撑起来的时候空转，那就排除刚才乃婷讲的胎噪的问题了，对不对？空转的时候绝对不是胎噪。我刚才也讲了，车撑起来咔啦咔啦是不准的，比较厉害的师傅呢，就会用手，不是用耳朵哦，用手。干嘛？对，去摸，比如说这个避震器的支柱。不只是摸这个轮胎，要摸避震器的支柱。对，这小朋友不要学，这要练过的哦。因为轮胎在旋转会有一点危险哈。车撑起来的时候，比较厉害的师傅用手去摸轮轴或者避震器，去感受它那一种摩擦。金属跟金属的摩擦，如果是摩擦的话，就是轴承。如果没有摩擦的话，才倾向其他轮胎或等等的一个部位啦。这是底盘的部分啦。对，光是底盘，引擎嘛哈。对。其实刚才前面那两个影片呢，说实在。拢是小钱碎掉还好碎掉能处理，钱能处理都是小事情。对，那比较大条的我就依次讲哈。第一个就我们常讲，英听你最内行的焦啊嘛，焦啊虾嘛，焦啊虾 OK。这就是如果说观众朋友在家里啊，发现说早上刚发动冷车的时候，一发起来。小孩从太太从车外进来，我们车怎么怎么搞的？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稍微紧张一下了。对，因为呢，它有两个层次。第一个层次的话呢，就是焦啊虾。我今天特意把这个焦啊带来哈。好，这个就是鸟儿啊。是有没有像鸟儿的感觉？有，藏在鸟儿盖里的鸟儿。OK。好，这东西干什么呢？这个就是凸轮轴，我们常讲嘛哈，就凸轮轴跟这个鸟儿接触。看转的时候，好顶高它就压下去。
然后呢，它落地的时候呢，它就反正它就是高低推什么呢？去推这个气门。好，去推这个气门。那早期的车子呢，因为没有像我们事后讲的这个推气门嘛，哈。来，这个叫什么？忘记了。哎呦，六打，有一点点印象。对。那因为比较新款的车是直接凸轮轴就推6打，就是6打。对，所以如果说你听到早上听到哒哒哒哒的时候，可能是6打坏了，那就换嘛。这应该小条吧？一颗800块，没有很多钱嘛。对啊，小条你不是6缸车有24颗。800乘24自己算 OK， 也不少钱6打。但是呢，如果说你的车不是6打，是传统这一种凸轮轴推胶啊的，那就透懂了啦，不要紧张啦，找修理行哈。哦，几家胶啊，我在啊。这个仔细看哈，你看呢，这个地方，这个地方里面有个偏心轮，有没有看到？有，看到吗？有。我转车顶出来，转回去，它收回去，了，有没有？这就是可调整的，对，可调整，有没有？我转是不是凸出来？这个偏心的嘛，对，转又收回去，收回去了。对你可能原来的时候，比如说是这个高度，对，然后车子用久之后开始，磨损，间隙越来越大，这个时候怎么样？我们就讲旧税啦，旧税就是所谓的补偿嘛，这是行话叫旧税哈，你就旧税一点。出了一点点，刚好补足那个间隙是 OK 就没声音了。但是这个呢，我跟你讲依层次讲嘛，这个是小条的。这是小条的。但是呢，如果真听到那个声音的时候，加码。对，最好就是说那个车主下车来听仔细，怎么听呢？来，我们这边看一下。来，到底该怎么听？好，我们引擎盖打开来好了。我们把引擎盖打开来，要发动它听吗？还是怎么样？是发动的，怠速的情况之下。好，如果说你听到冷车说哒哒哒哒哒的声音的时候，就要出来听。好。先这个高度听。这个高度听，要把引擎盖打开，是不是？就至少开一点点盖子哈。先这样听，哒哒哒哒哒是一个音量，然后呢再趴下来听，哒哒哒哒哒，看到底是哪边的音量大。如果是上半部 OK 啊，就我跟你讲了不起，800乘24嘛。还好，那个6打坏掉。对，但如果是下面的话哈，下面的话基本上是多少塞。如果你很肯定上面听没有很大声，趴下去地上啊，啪哒哒哒哒哒很大声的话，你就带着眼泪爬起来。白记大雕啊！婷婷，我上次有讲波斯片嘛？波斯片。我今天也特别带一支 KC 来。波斯片，我的波斯片出了什么状况？例如说这个什么钢臂啊，什么出怪手啊，就是这个东西。你看这一根活塞连杆是不是歪七扭八的？这个就怎么样？这个就是有撞击，就不断的撞击，对，撞击或者说长时间的暴震，是最后造成这个连杆甚至都变形了，歪勾起来呢。对，那当然我刚才讲说你下面哒哒哒，不是说真的就发生这种事情，但是呢，表示说你这个波斯片，我上讲波斯片了嘛，这是一个油膜轴承，对，这个油膜轴承呢，当你可能机油不够啊，太久没换啊，或引擎温度过高啊，它那个油膜失效的时候呢，就跟曲轴，我上次讲波斯片意思就是说。曲轴呢，比这个轴承再细一点点，比如说10条或20条，一条是1/100的公厘哦，你看多细哈，是非常非常小的油膜。当它失效的时候呢，波斯片跟你这个曲轴的金属面就完全是对磨的，所以就再见了。那你说，哎呀，波斯片那是换波斯片，波斯片便宜啦，一片大概80块啊，比刚刚那个800便宜啊。但是呢。不是只有波斯片坏，曲轴也会坏，因为它整个歪了嘛。通常我看 AD 就很清楚了，如果曲轴再见的话，引擎大概就换1颗了啦。就回去要跟老婆乖好几个月。对，所以这是比较常见所谓的哒哒声啦。至于其他我们讲说什么皮带啦，这个发电机啦，这个什么压缩机啦，那都小事。只要周边的东西都很容易恢复更换就好。引擎内部的话就是这个我讲的，胶阿声跟这个波斯片真的重的话。真的就流眼泪了。对，就是会花很大一条了。等下休息一下回来呢，我们要锁定的是车室里面竟然出现怪声音啊！你人在开车里面好像有交响曲，只是让人听得不是很愉悦哦。到底怎么排除？马上回来。继续加码帮观众朋友俩捞啊！到底你车子里面异音来自哪里呢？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刹车的异音，一起来听听看。哎呦，那个滴的声音，牙齿好酸哦！你像那个指甲去刮那个玻璃的声音，又有了。坦白说，这个声音很多车子都有哎。对，机车骑士啊，或加油站打工的工读生哦。
每天都被这种摧残呐。人家这一停车，叽，哇，车主是不见得知道，非常非常的酸。对，车主在车内可能没有，可能没有那么大声，对，外面就会有这种声音。可是我们的观众朋友跟我们反映，他也是类似这样的声音啊。他说，那我去给修车师傅，他跟我说换来令片啊，就换的还是有，到底是怎么啦？其实应该要讲哈，在刹车会发生这样的声音哦，基本上呢，应该要看你本身所使用是什么样的刹车的来令片，或者是划线碟或者通风碟，它都有一些直接或间接的影响，比如说现在跟观众介绍一下，这个东西叫做划线碟，那划线碟，那这个地方这个东西叫做通风碟，这有动，对，这两个声音正确的使用的情况之下，它发出的声音是不一样的，像这通风碟的话，因为它通风效果比较好，对，所以正常情况下，它刹车的时候，它会有嗡的声音，就停下来说嗡这种声音。它这个是因为它这个通风，然后所以会有微微的这种通风这种嗡这种声音。好，那这一种划线碟的不一样啊。那我带来这一个呢是应该算是故障品啊，不良品。为什么呢？我们来注意看一下，可能要导播麻烦一下，它这个地方有产生凹槽。哎呦，看到了哎，这边边整个都凹进去了。对对对，它这个已经叫做使用过度了。已经叫做使用过度。它有分成正面跟反面的情况。那反面这边就更严重，它整个的凹槽是已经完全可以割人了。对耶，所以刚刚那个尖锐声就是因为来令片跟这个产生的摩擦声，然后造成了滴滴很尖锐的声音。这是划线碟的部分。有时候还特别提一下，这个划线碟它这个有一个沟槽特别深，有没有？有。它会突然间的，照理讲应该是正常磨耗的情况，应该是很平均的啊。怎么会突然间会来一个很严重的一条刮痕？对啊。这个刮痕基本上有可能都是不奇怪的杂质，比如说石头、尖锐的、硬的。卡到里面去了，所以这东西有可能因为震动或者你洗车什么又突然又掉了。但是你的卡钳里面会卡住这个东西，也代表它的卡钳的受力已经不平均了。对，所以你才会有缝隙，然后才会产生有杂质跑进去。本来就该换了。这个东西叫做这个刹车的划线碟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叫做来令片。正常的情况各位要看一下，这是新的，对不对？这是新的，这是陶瓷的。各位可以看一下，它有很多的亮点，一颗一颗的亮点。好，这个稍微给大家看一下，一颗一颗亮点。有上面哈。对。那基本上它的组合的成分它是石棉加金属加一些铜的一些材质在里面。所以也就是金属成分越重，它刹车的效果越好。所以有一些改装品我们在赛车比赛的时候，有一些正常情况下，它的刹车情况也会有滴的一声，但并不代表它有问题，而是它的金属成分比较重。所以它的刹车的情况会比较好。它本来就是做这样。可是如果说以这种一般的这种刹车来令片来讲它可能在磨耗的过程当中受力不平均，或者它已经用到各位看一下，已经发生什么事了？很薄了，有没有？两个厚度已经差这么多已经差成这样子，它只剩下这样子的时候，它当然因为这个金属对金属它有可能就会产生这种有没有？有没有尖锐的声音？这种尖锐声音，它就会产生这样子。铁对铁啊，铁对铁，铁对铁。然后你现在这样夜夜磨刀的女人好可怕，牙齿又酸了。对，所以它这种声音的来源就是因为它的铁对铁已经发生了这样子一个状况，所以才产生这样子的一个摩擦声音。所以尤其在这种通风，像刚刚讲的这个是一般的划线碟，对，如果是通风碟的话，有孔洞的。对，所以我们在未来在这样的使用情况之下我们在组装的时候必须它是两片夹着的嘛对，那它必须要非常注意它的这个组装的一个怎么讲专业的状况。如果它的受力如果不平均，就会产生刚刚的那种类似杂音的出现。组装品对，那也要特别提一下，就是划线碟它在刹车的时候，它也会产生类似嗡嗡的声音，它也不见得是异音，有可能是它本身材质的问题。所以在刹车的情况之下，你必须要知道是划线碟本身变形了，还是它里面有别的杂质卡在那边，还是你自己的材质容易有那种，还是你用的材质是不对的，然后它的金属成分过重，或者是它已经使用过度，它已经只剩下铁跟去磨铁了。这几个状况只要弄清楚，其实它的问题也不是多大。铁在磨铁啦，好啊，一口气让大家搞清楚到底刹车出了什么样的状况。如果真的有怪声音的话，好好去研判一下哪里出问题哦。来，庞德哥，很重要的一刻来了，车室里面竟然有怪声音呢，又不是什么特殊的状况，为什么好好的车子开一开，里面就嘤？而且我跟你讲，车速越快，它声音就越大声；车速越慢，声音就变小声，还这样子啊？对，我们刚才讲说车速越快，但轮子转得越快嘛。那如果说刚才讲胎噪也好，或轴承也好，就嗡很大声，对。但是车速越快的时候，同时呢，风切也越大嘛。
就是风，撞风面的速度越快，对，所以这个时候可能就出现风切声啊，常讲的，可能开70、80没事，开到100多之后，咻咻或者呼呼，什么怪声都有，有点毛毛的，对，还有点毛毛的，对不对？尤其有一些那种双门跑车啊，无窗框设计，对，很屌，对，很屌，很屌，很屌，大家就是很容易那个玻璃啊，跟你的这个胶条密合不好，所以我们今天这部车哈，我们先来，我们让大家看一下，那我要开门，对，我来为你服务来，对，谢谢哈。那我们现在当然。玻璃如果降下，那就不用讲，本来就有风嘛，对不对？风切但是对，一般开冷气玻璃是关起来，但如果说有风切声的话，其实不脱呢，就是跟这一个胶条本身跟这一个所谓的玻璃的密合有关系了。好，第一个就是说，你玻璃升升降降，尤其是驾驶座，好像早期要付回数票的时候，更是使用率更高，对不对？所以一般驾驶座使用率很高，所以这个驾驶座的所谓升降机，就是你玻璃可以升降的这个升降机，好，常出现异音或者是关不紧的情况。对，刚开始关的时候都是很密嘛，像关就到位，都很好嘛。关久了呢 ，OK 就变这样。好，比如说这是玻璃哈。本来应该这样关的嘛，关久了变成这样，变就掉，这前面往下掉，有一点偏了。对，就这样，甚至有时候你看起来没有，实际它已经脱开一点点了，你感觉就关起来，其实有缝隙在这里啊，一有缝隙就有声音。对，所以那当然会出声音嘛，因为这个风后面会切风嘛，所以这个部分呢必须拆门板。调整升降机做一些纠色，又是纠色了。调整哈。对，那个可能要技师来做了。但如果说这个部分没有问题的话呢，第一个是哪里出问题？比较简单的哈，居家常备良药。哦，又来了，又出动了。跟那个类似，那个是 WD-40啦，这个叫做塑料还原剂。哦。对，因为你看嘛，比如说以这部车来讲，你看哦。它车体的部分有一个软胶条，对，有。然后呢，车门的框框上也有软胶条，胶条对胶条啊，一定要密合啊，而且它2层密合，其实效果算是好，但不见得每部车都这个样子哈。那今天如果车子比较旧的话，本来是这样软软的、软嫩的嘛，久了之后变硬的，人家总会老嘛。对呀，会老化，所以要。还原剂或喷的，喷下去。这喷的味道今天就不喷了哈。喷了之后呢，一下哈，就可以试试看是不是有还原的效果。就摸就变咕溜咕溜。那我喷我的脸会不会变嫩一点？不要开玩笑，不要开玩笑，这喷车子专用的。对，如果喷了就 OK， 那你运气好。但是呢，如果不行的话呢，有几个做法了哈。第一个呢，对付胶条老化。对，你这个常备良药不行的话，现在已经老到没救了。就比较稍微侵入性一点哈，去买这种。其实我这个还不算是非常专门的哈，有一些专门的叫做这种隔音的哈，隔音的所谓强化胶条。这个呢，就是说我们刚才讲哈，我们换个角度看好了，因为它这个其实道理很简单嘛，它至少回弹的力量才能够跟你的金属面贴合，对不对？那久了我们就是说压下去，你门打开它没有弹起来嘛，对不对？那如果还原没效的话呢，我们就在这后面，OK， 再去多粘上，好，多粘背后再多粘上一层，背后给它补强啦。对，就是说在后面再推它一把啦，好，推它一把，这个地方也可以粘。这个地方也可以粘，让它这个胶条本身就往前推一点，对，就好像有一只你的手在推它出来，两边都推，然后就更麻吉了，对，靠在一起。这是一个做法。下一个呢是更凶的，这真的是还有更凶的，对，这是偶秀才会，但是这车主听说在现场，我可能要温柔一点。冒冷汗，车主在瞪哦。因为你看嘛，这个车门的结构，你看，其实下面就是关门嘛，对，上面这一框。好，怎么样？你看这个地方强度跟这个强度，一定这里比较弱嘛。对。所以常常这个车门久，尤其如果说结构不是很好的车哦，这个窗户关久，它其实有点往外翘。所以呢，你关起来之后，不密合，不要怪人家胶条啦，是你板件本身已经有点翘起来了。本来就有点翘起来了。对，所以这个时候呢，有一些师傅比较壮的哈。是哦。这样子。凹嘞，我这样是薄命演出哈。对。一般这里会夹一个大橡胶，然后这边用力。他轻轻的做一下而已哈。用力凹一下，凹一下。车主就打仗我保护你。来打我哈。所以我们示范就是说，做这个动作，把窗框稍微矫正一点点。你不能说整个车门，因为其实车门没有问题，是窗框的问题，稍微矫正一点。让它密合啦。这样还不行的话。这样还不行。真的是。要死大绝了吗？好，这个你看，给息随时都拿出来了哈。这我们可能要拍纪念这个地方哈。在这个地方，我们知道车门要关起来，它都必须这个六角锁对这有行话了。对，这叫 catch， 其实英文的 catch 就抓的意思嘛哈。它就是这个，等于是一个门锁哈，就勾住这个。对，所以门关的紧度呢，就靠这个东西来。对，那也是一样。
如果车用久了哈，它这个紧度不够的时候，你不可以调整。看，这是一个新型螺丝嘛，我们可以对对看，这个家庭都买得到哈。OK， 好，是这一支。好，就对了那个新型螺丝。好，这个这个还太细，我们再粗一点的。还有粗一点的哦，它有粗有细啦哈。好，新型的。逆时针是转松嘛？我们就给它转松。这个不会伤害车子，车子不要紧张，还可以调回去的。对，把它转松。好，转松之后呢，你就会发现这个 catch 呢，是可以内外移动的。你看它松了嘛？对。好，它可以内外移动。那你想嘛，莹婷，你看你想嘛，我们这门就靠这样勾着嘛。你如果往外移就是比较松嘛。对。往内移动的话呢，关门就关得比较紧，把你咬得比较紧。对，所以呢，这个地方你就可以自己拿个麦克笔啊，先做个记号，原来在这里。转松之后呢，稍微往里面挪一点点，然后再锁紧。再锁紧。这样子之后呢，锁到你要的位置。对，锁这样的位置呢，你就发现说车门关起来啊，不仅说可能风切声没了，扎实度也比较好一点。对，但是必须练习一点一点的调整，慢慢调。对，一样看哪一样可以解决你的问题。对，不要太贪心，一次太多了，到时候你要调回来就头痛了。所以呢，有时候有一些怪声音其实慢慢厘清，你还是可以找出方法解决它的啦。那有一些状况呢，有时候呢，真的不是想象中那么严重。Eddie 哥，像那车内一些东西听看，也可能会造成异音。你以为是很严重的状况，其实也没有那么严重。我来举例子哈，就是我自己遇到的上个月遇到的事情，就是我家里有一台5系列的车子，它3年，它的里程数很低，大概6000公里，还蛮新的，3年而已。但是而且没什么开，然后没开，然后突然发生那个右边有扣扣扣声，我说我3年车怎么可能这个有这个扣扣扣声很大声？后来我就想，因为当我开了大概来回开了2天，我还找不到，后来我灵机一动。原来是那个我们的安全带有个铁扣，那个铁扣你没有回位，他们回到上回到下，它就夹在车门的椅子跟那个跟门之间，然后你开的时候那个铁扣就在门跟椅子那边敲来敲去，晃。所以要查异音，其实就是第一个要先排除所有会动的东西。对，你车上如果装什么，有什么零件，有什么杂物，有什么水壶，有什么小孩玩具什么东西的，那你就很难发现这个异音到底它在哪边。第一步就是把东西拿开。第二个，那个车子本身呢，比如说，我们看，因为我常开掀背车嘛，你注意看那个掀背车的尾门，它都附2个那个橡胶。对。它那个橡胶垫，其实那个就是玻璃的位置，就是后门有个挡玻璃的橡胶垫，下面橡胶垫它是跟着那个后挡板接在一起，它不要让玻璃去撞击后挡板后面的那个障板。那个障板就会有声音，所以它原厂就附2个橡皮垫，这个大概20年来都这样做。对，这就是一个，就是说，如果说老化或者是那个橡皮垫跑掉，因为粘的，老了啊，对，或是椅子这个皮革啊，它这个硬化，就是像庞德兄讲的，它硬化的时候，它跟车子的塑件或是钣金件摩擦，它会有声音。就皮变硬了，软皮就是。其实你车子一点状况都没有。对，只是像庞德兄一样调整就好了。就这么简单，对不对？也不用想得太复杂。但是你自己先研判之后呢，再好好去想，如果还有奇怪的声音，那时候我们就要找修车师傅喽。等一下，下一阶段我们就来看看，如果你真的要找修车师傅，到底怎么跟他好好来沟通，然后真的找出车子的问题，不要搞错方向喽。马上回来。黄金大灾问，我们锁定的是车子的各式的异音到底怎么样排除？可是奇怪了，有观众朋友跟我们说，我们找了很多师傅找了半天找不出异音哪里来的？终于找到一个师傅说，哇，我花都，但是价钱也不告诉你，然后哪里有问题也不跟你说，这是怎么回事啊？这是我个人的亲身经历啦。小时候刚退伍然后买了一台喜美，然后呢想说降一下车身，但手头上预算又不够所以我就只有改短弹簧，我没有改避震器，然后开出去没有多久，老是听到扣扣扣这种声音，然后我就开去给人家检查了，那给他检查的时候，那原厂都说没有问，我开去给某家改装厂去改完之后呢，都会有异音，我就回去，他说正常啦，因为你改的这车都这样，弄安内啦，越开越不对，怎么每次都是同样的位置，同样的声音，就不晓得是为什么。有一次呢，有朋友介绍，我说某家很厉害，你去给他看看。我就开去的时候，我等老板大概等了2个多小时，因为他不理我，可能是年纪轻还是怎么样但是现在去的话，可能就是要撒花迎接了，因为年纪大。所以当时我等了他2个小时，等了2个小时之后他来了，他说那个车子来上车，我开一遍。
我坐上车，他开了一遍，哇，变速箱啪啪就这样开出去了，开了一圈回来，有听到扣扣扣的声音。开回来之后，他说我那个增高机啊没有空，你礼拜3再来啊。我又等了2天，我又开去了，他就把它顶起来看，看完之后他说我知道问题是什么，可是你还是去你原来改的地方吧。他不跟我说。我不跟你说，不跟我说，我说你要告诉我怎么样，我才知道要花多少钱嘛。对啊。然后就说啊，你们这种开喜美的哈，都找便宜的啦，你去找别家好了。哎呦。哦，他可能看来都是欧系车嘛，他可能看我们这种开喜美的哈，就觉得啊，你去找别家好。他觉得你好不容易问完之后找出问题，还要跟他杀价。对对，然后我就千拜托万拜托，你就告诉我问题嘛。他说好，来，你过来，笑脸呢？我那时候还叫笑脸呢。来，他就比一下给我看。哎呦，我看到了。短的避震器对不起，短弹簧，它顶到了那个右上座的某一个地方，它顶到了。那顶到了之后啊，每次在做动的时候，它就空一声，原来就是这个问题。他说，其实你应该他说这个是2大问题。第一个，你本来就要装合适的避震组，而不是只有短弹簧。因为短弹簧你让原来的避震器的轴承那个阻尼都已经不对了，它提早已经老化了，它已经没有能力，所以你全车只剩下弹簧在那边端，这是第一个问题。对，第二个问题是组装的方式、程序可能有问题，所以造成有异音的产生。建议他为了不要有责任问题，他叫我回原来的改装的地方。对，就回去的时候，他那个人就硬跟我讲说啊，你那个是短弹簧坏掉，硬跟我说短弹簧坏掉。就是解决不了。后来啊，所以我说为什么大家在社会上朋友要多交一点啊？后来这问题怎么解决啊？他也不帮我，因为我们也不可能说拆掉重装啊。我们小朋友他也不认这个账啊。后来怎么解决？中间加了一个缓冲。缓冲有一种缓冲加在弹簧之间的橡皮把它顶进去，这问题才稍稍解决，然后再会撞到那个地方打那个气泡。稍微声音解决，但他跟我说这只是暂时，你要的方法就是整组换掉，要不然就是重装。所以这个如果要换也不会找他啦。是啊，所以这故事告诉我们第一，开国产车没有什么错嘛。所以这第一个，我觉得找师傅很正确。第二个，你要找到负责任的厂商也很正确。对。然后再来一个，你要有正确的驾驶观念也很正确，而不是我想省钱，我又要好看，就原厂避震器不理它，然后硬装一个短的这个短弹簧上去，造成你车子提早损坏，这个观念都是不对的。对，一开始玩车当然都有错误观念，才会慢慢的越来越进步嘛。Eddie 哥，那如果通常我车子有异音我真的不知道那师傅要怎么收费啊？因为如果你都不给我报价钱，也不太愿意告诉我哪里出问题，那我到底怎么知道我要开多掉一些碎掉？我回应一下 Alex 兄刚刚讲的这个东西因为我们现在改避震器呢，其实有很多有经验店家，他大概知道他都跟谁叫货，那这个货来的有没有问题？那就是说我们找口碑啊，找网络上大家推荐啊，因为他常装，他知道问题。像这种弹簧出现异音的时候，有时候是安装的角度，弹簧的角度。那我遇到的是有对策是在弹簧上面用一圈那个细水管橡胶的先套上去，它就不会碰撞，不会有异音，这压缩也不会有异音，所以这是一个美感。不一定大家都知道，是他们安装以后遇到问题以后，他们想出的对策。这对策也跟这个可能供货的零件商有沟通过，对，但这属于改装啦，原厂是不应该有声音啦。那我回复到这个就是抓异音这个问题因为抓异音很花时间，那店家通常他觉得他花这个时间可能赚不到什么钱，对啊，所以一般他不愿意做。那所以我们一般来讲这个异音呢，如果你是没有改装产生的这个异音，我都建议回原厂，原厂有标准工时，他会解释给你听，他花多久时间他在做这个事情，他也可以预估。他大概要花多久时间？大部分原厂对于这个抓异音的工时，他没有很计较。他如果找到零件故障了，他就把换这个零件的费用而已，他不会再另外加一笔这个找的。帮你找异音要花多少时间？所以这个其实不一定是外面的方便，那原厂的好处。但我觉得都是先问清楚沟通，是不是你要的方向，是不是你要的想法，你愿不愿意花这个钱？你可以问他说，那我来这边抓异音，那我会有什么费用？你就直接跟师傅一开始对会有什么？他对，看看费用从哪里来，是只有零件的钱，还是说你要会收我一笔就是诊查费？诊查费大概是多少？有没有空间？那这个你都了解以后，你再来做这个维修或检查才要不要？不然你可以回原厂也一样问他这个问题，他也要回答你。这样你在这个零件维修跟这个时间跟金钱上，你可以比较心里有个底。
对哈，不要说突然间那个账单突然间有一点啪一大截，你会受不了。但你自己有一点基本的概念是最好嘛。对，像比如说刚才们摇那个排气管，哒哒哒，叮叮叮，这种很精锐，就是金属碰金属。好，所以因为你排气管本身就是金属的嘛，那摇晃那些吊架，好，不是讲刚才那个吊耳，那个吊架，因为吊耳坏，它就变。它两个对碰，铁碰铁就叮叮叮。对，那一般如果说是那种什么合上头啊、松动啊，一般就是咯咯咯咯咯咯过坑洞的时候，咯咯咯咯，哦，或者避震器上座。那如果说是咕噜咕噜咕噜的，那你想咕噜跟水有关、液体有关嘛？可能避震器筒身内部，哦，在运作的时候有咕噜咕噜，或者说我刚才跟乃婷在讲啊，有时候冷气开 AC 之后，一停车，咻，哇，什么鬼声音啊？见鬼了，对不对？那就是。膨胀阀冷气那个膨胀阀，你可能冷媒量不够，或膨胀阀坏了。好，那如果说有时候夜深人静的时候，听到仪表板里面叭叭叭叭叭，那就是你那个空调里面那个隔板啊，它师傅马台动作可能不太顺畅。尤其夜深人静特别的清晰。对，就是说你可能透过这些声音，如果说你听到叭叭叭，他说啊，你这排气管掉了，那不是有毛病嘛？那个完全不对的嘛。就你自己可能有一点基本的概念，然后呢，你再去跟车厂的老板或技师沟通，发现。他讲的跟你想的完全不一样，那就不要浪费时间换一家。如果说觉得他讲的跟你想的也很类似的话，好，再去讨论说工时啊或维修项目啊，我觉得这样会透过这样的沟通啊，会减少一些消费的纠纷。对，良性的互动啊，彼此有信任，然后我也有点 sense， 对你自己有点 sense， 常看黄金线，对。可是说实在，有些人觉得说，哇，我看了节目，我也上网查了，我也看了很多的东西，我应该自己可以处理吧？自己买些零件来组装一下，会很难吗？其实我举一个例子好了，刚刚胖的哥就拿那个隔音条，那个隔音海绵把它顶出去的这个经验啊，我那时候啊也叫笑脸的时候啊，我的第一部车啊，因为国产车啊不能买到很好的车，国产车开出去就觉得风噪很大，然后就看到庞德哥那种海绵，因为。没钱去换那个，因为一圈下来也几千块钱，很贵很贵。对，都是笑脸。他就讲说把那个原厂的胶条拔掉换新的要几千块钱，而且你有4个门，哇，那个不得了，对不对？然后我就去买那个海绵，才多少钱？几百块，一捆3公尺，大概可以捆3个门半，便宜这么多，所以你要买2捆。就啊，那时候既然买了2捆，然后就想说求好心切嘛，那是不是隔音隔得越厚越好呢？就隔就贴了2层上去，就关起来，声音真的好多了，而且关门扎实度很好。然后开出去，请问下雨怎么在漏水？因为你贴太厚了，就海绵不能防水，它只有胶条能防水。对，从海绵的缝隙溜下来。那你说这一笔要怪自己还是怪汽车百货公司？一般的汽车百货店啊，很多。什么东西都有，但是以前啊，比如说像在刚那个 Alice 讲的，以前的时候的确汽车百货只卖东西，他很少帮你做安装，尤其是专业的部分。但是现在汽车百货甚至有人还有的汽车百货做维修哦，就是你车子开过去，它可以做维修。但是我觉得汽车百货最重要的原因，譬如说你在做刹车升级或避震器升级的时候。基本上，它汽车百货里面可能10几样的产品，有熟的跟不熟的，常装跟不常装的，就像刚刚那个 Andy 也说那个你装避震器的弹簧是有角度的问题，对不对？那你不常装，你可能就对你就搞不清楚它到底要怎么装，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说汽车百货你可以去选择，装东西，去维修都可以。但是如果你要到更专业的东西，比如说我贪便宜去买了个轮胎，家乐福都有在卖轮胎啊。可是你装了之后，可能它的配重、定位还有掉了，对你都需要自己再到一个专业的地方去再做第2次的调整。不然的话就会像我之前的那种经验，自己去动，对，动，拆很开心啊，都装不回去啊。对，有些东西真的是小 case 自己处理可以，可是有些真的有难度，还是交给术业有专攻的人来处理。尤其现在最重要一件事情常发生，电装品。前一阵子不是才发生火烧车，某高级休旅车品牌。它车尾烧起来了，然后我们不是也讨论说，可能是他装了这个所谓的他说行车记录器，对不对？再来重点是汽车百货卖你东西，可是你没有注意，像庞德哥一直说的，你那个扩增的这个电源的插头，
然后你插下去，5个，我可以插5个东西，多开心。可是你要知道，车辆的保险丝能不能符合，它发电量可能符合。那这在汽车百货里面，他卖东西给你的时候，他不一定会跑出来看说，哎，那个庞德哥你开什么车啊 ？AD 你开什么车？对，那倒是。对，因为 AD 开老车可能会有很大的问题，庞德哥开比较新的车，他可能就没这个问题。所以在这个部分就要很注意了。对哈，不是说买了倒来那个没代志啊。等一下休息一下，其实车子越老，难免都会有一些异音啊、噪音，所以等一下回来告诉大家，或许你一开始在买车的时候，有些车型它就比较不容易有声音，那要怎么选呢？马上回来。如果你真的完全容不下车子里面出现任何一点点的声音，甚至隔音要做得非常好的话，那你一开始挑车型就要好好挑了，对不对 ，Alex？ 我个人对很多的车型刚好都接触过，工作的关系，然后兴趣的关系，所以不管是现在最近流行的那种大型的 MPV，休旅车，小型的轿车、掀背、双人敞篷，我都试过。那我要开始讲一下它的隔音哦。我个人认为 ，MPV 那种保姆车隔音最好。因为我们有时候做活动会载艺人嘛，有时候会载一些表演者，或者拍片的时候我们要租这个车让表演的人休息，这个车租到现场来，冷气、电视、沙发，它甚至发动你根本都没有听到这个声音，对，这就是隔音效果非常非常，甚至我们在外面叫人在里面都睡着都听不到，它的隔音效果非常好。另外休旅车是怎么样？像这个背后的这个休旅车，或者是像 SUV 这种运动版的，他们不管是外面来的什么路噪、风切声，可能效果都还没有 MPV 这么好。好，那我们再讲到这个一般的房车嘛，那房车它当然，我们为什么讲它的噪音隔音效果会好？因为我们必须讲所谓的单厢式、双厢式跟三厢式的概念。对，单厢式就是前面它的引擎、前置、它的变速箱、它驾驶全部跟后座都几乎都在一个包厢里面，所以你机械作动的声音你一定都听得到。对，所以这样子的状况，它的声音一定就比较大。像休旅车7人座的，甚至 MPV， 它很多的隔音设备，它的机件都分开了，行李箱都分开了，那叫2厢、3厢，以此类推。后面它整个声音就是已经听不到前面机件声音了，它整个都包覆式的很好的沙发的时候，这个隔音效果当然就会比较好一点。那最惨的就是什么？最惨的就是那种双人的敞篷车，最帅那个帅。然后电动敞篷，手拉的也没有关系，关起来说咔。我们以前小时候开过Z3，Z3开它很帅小台的我们那时候比较瘦开起来很帅。现在比较胖，我也坐不进去。现在只有庞德哥适合。现在我正想讲，只有这里 OK。老回啊，还在开370G啊，那个跟旁边人聊天聊到台中嗓子都哑掉了，很大很大。结果 Z3跟他讲话的时候，要准备那个手持式麦克风，你就在一边讲话，你好，等一下去哪里什么，你要准备一个。因为它这整个的这个弄进去，它声音是风切声是很大声的那个不但老化，而且接触不良这个我想几位前辈都知道，它这个一旦接触不良的时候，那声音一直这样灌进来尤其以前老的敞篷车是单层，单层的话你速度一快，它还会动，那个声音对，它会震动，然后它会被吹。